兄弟们，又是情况紧急的一天。就在刚刚，博主接到了一个牧民的电话，有一群狼出现在村子附近，试图猎杀村民的牛。博主立即放出了7条砍高犬追捕狼群，自己也迅速跟了上去。熟悉博主视频的网友都知道，冬季山上食物稀缺，狼很难找到猎物，因此他们常把目标对准山下人类饲养的家畜。尽管冒着被人类发现、被狗抓住的风险，狼群还是经常选择在夜晚出来碰碰运气。然而，这次狼群在大白天现身十分罕见，这或许意味着狼群饥饿至极，甚至不惜冒险面对人类的追捕。这样的狼群往往更具攻击性，饥饿让他们失去了顾忌和理智，也对博主和砍高犬的能力提出了更大的挑战，甚至可能反过来对狗造成威胁。当博主赶到村口时，正巧遇见被狼袭击的牛群开始陆续返回。由于天气恶劣，牧民选择将牛群赶回村子。从博主拍摄的画面来看，村庄被大雾笼罩，能见度不足100米，这种环境正适合狼群发起袭击。博主简单询问了牧民关于狼群出现的具体位置后，立刻指挥砍高犬沿着牛群归来的方向追去。不得不说，博主的砍高犬也确实聪明，在主人的指令下，他们毫不怠慢。画面一转，博主来到一条泥泞的土路，从路上遍布牛蹄印的情况判断，这里正是牛群刚刚活动的地方，也可能是狼群袭击牛群的现场。地面上还有许多泥巴，而砍高犬似乎在这里嗅到了狼群的气味。他们开始变得更加活跃，一边低头嗅探地面，一边警惕地环顾四周。然而，此刻狼群已经不在这里，可能是在袭击牛群时被牧民驱赶，但显然他们并不会走远，极有可能仍徘徊在不远处，甚至可能在夜晚闯入村庄。毕竟，狼群还没有填饱肚子。就在博主思索间，其中一条砍高犬突然朝画面右侧飞奔而去，似乎狼就藏在不远处。其他几条砍高犬也迅速跟进，它们穿过一条小溪，爬上对面的山坡。山坡上或许残留着狼的气味，甚至在博主赶来之前，狼群可能还在山脊上。然而，博主并未目击到狼的身影。与此同时，仍有2条砍高犬赖在博主身旁，不愿冒险去追捕狼群。即使博主呵斥，它们依旧无动于衷。事实上，此刻博主也并没有预料到追击的砍高犬会真正与狼群遭遇。等博主将镜头转回山坡时，追逐狼群的3条砍高犬已经消失在浓雾中。博主尝试用口哨召唤它们，但久久没有得到回应。3条砍高犬在大雾中追赶狼群，让博主不免感到担忧。他决定沿着砍高犬追逐的方向前去支援。最终，博主在一处雪地找到了追狼的牧羊犬。其中2条砍高犬已经成功抓住了一匹狼，地面上遍布着砍高犬与狼搏斗留下的痕迹。可惜，由于徒步赶来较晚，博主未能拍下砍高犬抓狼的全过程。下面这段视频则让人心碎。白天追逐狼群的2条砍高犬，在夜里才满身伤痕地返回，原来他们遭到了狼群的围攻。这段视频由我们熟悉的2条扛把子主人拍摄，画面直击人心。事情发生在早晨，博主罕见地跟随牧羊人上山。几天前，羊群曾遭遇狼的猎杀，这次需要博主带着他的狗保护羊群。然而，博主显然没有充分预料到当天的遭遇，因此只带了3条雄性牧羊犬，其中就包括视频开头的那2条砍高犬。或许博主认为，他的3条牧羊犬加上牧羊人带来的6条砍高犬，完全可以在山上横着走。一转眼，他们和羊群已经进入到山地。博主的砍高犬虽然不经常与狼打交道，但一上山便嗅到了狼的气味，果断追了出去。而牧羊人的牧羊犬似乎更偏向于守护在羊群周围，没有跟随追击。眼见自己的狗冲了出去，博主也担心他们遭遇狼群的伏击，不得不跟上驰援。毕竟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的？2条砍高犬也非常聪明，在追逐了狼一段距离后，理智地选择返回，似乎意识到保护羊群才是他们的本职工作。然而，事情很快发生了变化。
博主似乎发现脚下的山坡一侧出现了狼的踪迹，让我们把注意力集中到2条最活跃的砍高犬身上，它们正是视频开头的那2位主角。而另外一条砍高犬则显得有些懒散，仅仅象征性地追了几步就退了回来。再看那2条发现野狼的砍高犬，这次它们显然已经上头，没有像以往那样在追不上狼时选择撤退，而是一路随着狼移动的方向紧追不舍。在博主镜头中还能依稀看见狼的身影，那是一匹孤狼，但博主心知肚明，狼从不单独行动，一匹狼的出现通常意味着附近还有其他狼群。此时砍高犬已经远离了羊群，博主也是鞭长莫及，根本无法驰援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它们消失在山脊后。时间流逝，夕阳渐渐隐没在对面山坡，博主站在狗子消失的地方，焦急地等待他们返回，但始终没有看到砍高犬们熟悉的身影。沮丧和愤怒让他无处发泄，只能责骂那条偷懒打酱油的砍高犬。毕竟如果3条砍高犬协作，即使遭遇狼群也未必没有胜算。夜色渐浓，2条砍高犬仍然没有回来，博主只能随羊群下山，心里暗自期望，等回到家时他们能奇迹般的出现。画面一转，来到夜晚，博主焦急地守在家中，等待着追狼的2条砍高犬回来。就在他几乎做最坏打算时，砍高犬们终于回来了。2条狗子气喘吁吁，遍体鳞伤，显然他们刚刚经历了一场恶战。其中一条砍高犬脖子上的铁钉护具已经不见，或许是在搏斗中被狼咬掉。博主不知道他们到底追出了多远，也不清楚他们遭遇了几匹狼的袭击，但能够活着回来已经是难能可贵的奇迹。从他们疲惫不堪的样子来看，归途中他们也必然经历了许多波折，或许还有狼在他们身后不断追赶。这一幕真让人感慨万千，砍高犬的忠诚和勇气令人敬佩，他们用行动诠释了守护的意义。接下来的这只野狼的下场就有点惨，他本想趁夜里抓只拴在铁链上的狗，没想到狗主人不按套路出牌，竟然偷偷放出了4条砍高犬，把狼直接按在地上疯狂摩擦。由于视频并未拍下狼出现在院子里的画面，我们只能根据博主的口述了解经过。他压低声音，显然是担心惊动了徘徊在院子外的狼。据博主描述，事情就发生在刚刚，他的女儿发现有狼在院子外游荡，似乎打算猎杀看门的护卫犬。因此为了不打草惊蛇，博主不打算从大门出去，而选择翻窗悄悄绕到犬舍旁，偷偷放开砍高犬，给这些不请自来的狼一个惊喜。画面一转，博主和他的女儿通过窗户悄然来到犬舍附近，他压低身子缓缓靠近犬舍。尽管因为翻窗的动作，砍高犬发出了狂吠，但博主并不慌张。他推测这些狼早已侦查过情况，知道狗是拴着的，狂吠声并不会给他们带来威胁。也正是这种侥幸心理，让狼对眼前的局势毫无戒备，最终落入砍高犬的天罗地网。博主首先解开了一条砍高犬的铁链，将狗交给女儿。他的策略很清晰，一次放出至少2条砍高犬，避免狼逃走或单打独斗浪费时间。当他解开第2条砍高犬时，2条狗瞬间警觉，朝夜色中狂奔而去。而博主的女儿显然也是个狠人，她趁机也解开了第3条狗的铁链，3条砍高犬齐齐冲向狼出没的方向。博主追了几步想支援，却发现夜色太浓，根本无法看清前方的情况。再加上寒冷的天气冻得他瑟瑟发抖，只能转身回到犬舍。他又放出了第4条砍高犬，心想着如果追捕不成，狗很快就会自己返回。接着博主检查了犬舍，确认狼的出现并未对尚未成年的砍高犬造成伤害。此时他能做的只有等待。如果狗回来时身上带着血迹，那就足以证明他们成功抓住了狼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4条砍高犬迟迟没有回来，只是隐约间听到村外空地传来犬吠声。博主决定徒步查看情况。当他赶到现场时，一匹狼已经倒在地上，奄奄一息。2条砍高犬仍将狼按在地上疯狂摩擦，不留一丝情面。
从画面来看，这匹狼走得并不安详，惨叫连连，估计他到死都没有明白，狗明明是被拴着的，为何会突然追了出来。如果他得知这一切都源于这个不按套路出牌、翻窗放狗的博主老六，可能也就不会走得这么痛苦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，记得帮忙点赞、订阅并分享我的频道，在此深表感谢。我是探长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